另外也是吃肉，来看到走精致高档路线的烧肉知名名店，那么探索马里还有茶六烧肉堂，那么不约而同在今年都选在台南展店，甚至大手笔规划成烧肉旗舰店，其中这么一家还打造呢是7000坪的全台最大烧肉店。顶级烧肉在烤网上烤到滋滋作响，香味四溢。有烧肉南霸天之称，探索马里主打精品烧肉，不止吃有讲究，就连环境也让这位初来乍到的台北人以为跑错地方。然后我就吓一跳，想说因为非常的环境很大，然后建筑物很大，就很像是那种美术馆的那种环境。探索马里高雄时代店被誉为全台最美烧肉店，占地2000坪，如今集团大手笔要在台南展店打造7000坪的旗舰店。因为台南也是我们的起源地，所以我们才会想要在台南设置一个更大腹地更广的店别。位于南区中华路新兴路口，施工围堤上预告探索园区即将在这里开幕，规划地上4层建物，全台最大烧肉店都还不错。所以那个价位的烧肉来说都还蛮好的，非常期待啊。那就怕那种大间可能要排队，要再排一段时间。要和探索马里 PK 的则是清景泽集团旗下的高档烧肉品牌茶六烧肉堂。据了解，去年6月茶六以每个月60万租下整栋透天，两大品牌进驻将带动区域房价，租金上面也会带动上涨。聚集经济当然对我们或者是对其他业者一定都有相当的帮助，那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园区有成品加入之后会有更多不一样的客源。两大烧肉名店不约而同在台南展店，尽管新店开幕日期还没确定，却已经让各个拥护者充满期待。记者杨华、黄明台南高雄报道。